2005年我第一次走到乐生疗养院的时候，捷运还没有开，然后一到了乐生疗养院，我就看到了一条 Y 字形的道路，一条是给生病者的患者的路，另一条是健康者、院长、院方人员的路。那时候我就选择走了生病者的路。走在那条路上，我开始去想的是，有一群人一走进去乐生疗养院之后，就再也回不了社会，回不了了家庭，走上了一个背负着污名化的道路。撞到这个病是残了，政府给我们关起来，好像我们是赎罪的样子。我们这个怪物啊，我们是一个怪物，你知道。其实那时候是我跟婉玉一起想要找毕业制作的题材，但我们那时候其实是一种学习的心态，所以我们其实在阿公阿嬷的身边，就是常常打转着去访问，自己去理解我们怎么看待这个议题。前往拍摄的路程是一个很重要的预备。我那时候好像蛮坚持，一定要坐公车再转捷运，自己背着器材，快要20公斤吧。在背上去的过程中，才能够感觉到这一条路是多么的艰辛。阿公阿嬷每一天必须要骑着代步车，然后这么遥远的他才能跟这个社会连接。汉生病在古代其实是有大风之称，大风也可以是一种很多政治张力的狂风，也有可能是学生互相抚慰彼此的微风。我拢做好诶，无代志。这个球踢了，我就要万载啊！万载。其实你们所看到的那些生活，对他们来讲是非常不容易的，包括了文章博之所以可以坐在他的庭院里面喝茶，他必须要有非常多的学生陈抗，才可以保留了他的家园。站起来，入口可以先让一下吗？你阿伯要进来了，麻烦大家先让开。在我的心目中，阿公阿嬷不只是病人，他们其实是非常有力量的抗争者。阮住伫遐已经住50-60年啦，唔免搁安置啊啦，我已经安置50-60年啊，就无必要去讲个安置的代志啊。大风之岛开始于2005年，一共经历了20年，记录下乐生疗养院阿公阿嬷的身影是非常重要的，让后代去记得有一群人因为错误的政策一再的被遗忘，但他们抵抗遗忘，证明自己的生命的历程。安尼老公要转来，安那无转来，错你。再说一次，大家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我觉得大风之岛是一个开始，是一个契机，是让大家重新的思考这个运动，用自己的力量给予这个运动更多的柴火，让它继续走下去。还记得你有参与这些吗？忘记了，我有参与吗？这就是你。我一直到首映的前一天，都会问我自己，我自己有没有能力把阿公阿嬷的生命故事承接下来。一直到今天，我都希望我可以更努力的把他们的故事讲给所有人听。乐生好像比其他地方风都大。那就不太冷了，还好了。